现在要做的是棒式，然后我们注意的就是做棒式的时候一定要腹部用力，臀部要夹紧，然后双脚微微张开，然后记得在做的时候注意腰部不能下陷。好，我们现在做一次。准备动作的时候，手肘要在肩膀正下方，然后可以看着镜子把身体撑起来，记得背要打直，腰不可以这样子陷下去，这样就吃到下背的力量，这样去用的肌群就不太正确，要把肚子缩紧，把背打直，臀部要夹紧 ，OK。